南洋乡苏破情，我是主持人高苏破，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咱今仔日吼要讲讨论一个大家市民拢非常关心的题目吼，我们要来谈空污吼。咱台南市吼本来是一向号称是咱是一个宜居城市，咱是一个健康城市。但是大家吼，那最近吼去真侪所在吼，会发现讲，即摆年底选举要到吼。真的候选人啊，大家纷纷都送口罩哈很多时候大家互相彼此赠送东西，也送口罩哈。什么时候口罩变成是我们的民生必需品哈？因为空污实在是一个大家都害怕的隐形杀手，没有人逃得掉。好，所以我们今天要特别跟大家探讨哈，空污对咱台南市民的影响，我们应该要怎么办？哈，咱今天大位请到两位哈，这方面呢专家学者或者是我们台南市的民意代表哈。我们第一位是台湾健康空气行动联盟的杨泽民杨博士，大家好。我们第二位是大家足熟悉的吼，咱这个台南市议员罗坤坤兄。主持人，各位咱电视机的头前，咱这的好朋友大家好。好，我们先跟大家做一个背景介绍哈。大家拢知影讲，咱台南市虽然讲无电厂但是我们的空气污染在全台湾6都里面算起来算是严重的哈，咱敢若这个比高雄较好尔哈，咱全这个一档内底根据这个联盟的统计咱一档内底这个空气品质处于警戒状态的事实上超过一半的时间，也就1年186天空气品质东西这个红警戒的状态，就是讲你出门就是不健康的所以你看最近这个台中人因这个火力发电厂火力全开大家都已经站不掉但是其实讲起来，咱按照去年的统计数字，咱台南市的这个空气品质事实上比台中还差那这个情况是非常的严重最近这个苏破康咱罗议员这个不谋而合想到说我们必须要采取行动所以苏破发起一个公投希望能够制定地方自治的条例那这无独有偶那罗议员伫这个议会内底他正式的提案希望要制定自治条例来处理我们台南市空气污染的这个问题当然这些可能都是一部分的解决啦我想这个请这个坤宏兄观众朋友报告你在市议会的提案内容是怎么样？你想要达到什么目的？这个目的空污这个问题，我相信这段时间大家都吵得沸沸扬扬嘛。可是我在议事厅里面我问起官员们尤其环保局长我说空污安呢你会当替咱的市民做啥物？你上届无你嘛爱甲咱的市民报告清楚啊。伊讲议员，阮即马会当去调查讲迄个恩是拄倒来的，境外的分为就是台南市以外。外关系的，有1/3，伊讲的啦，这是环保局讲的。是，所谓的那个大陆飘过来的有1/3，我们境内，我们台南市市内有1/3的空污。那好，那我们最基本的，我们要定自治条例啊。对。为什么要定自治条例？第一点，如果没有法律，你像台南市政府伊做一本台南市空气品质恶化防治计划书，计划书算是没有法则对，所以这本它大本我感觉伊是要让民众看的如果那是空污自治条例一定下以后，上盖基本的，如果那是排黑烟的，我们有法则去给他罚，包括加那是骑奥多摆的、开车的，伊的 ON， 包括厝内的 ON。包括工厂的 ON， 这是一部分。再来就是讲，我们自治条例定了以后，我们怎么样去维护这些市民的那个健康？这政府本身不是爱做吗？像讲我们你像迄一天啦，那个西南国小4月2号运动大会，你敢知运动大会一支国旗边仔是升什么旗？空污的那个红旗呢？你敢知有一个家长他很激动，赵贵老板毕业讲，议员，我们今天升红旗呢，那我们今天在运动，这些我的小孩子也在里面呢，你看这安内身体会嗨无？所以未来我们制定以后，由专家学者把它制定一套制定的方法，对，比如说他到了某种程度，
学校的小朋友要戴口罩，或是到了某种程度，我们应该要做什么防范的措施？对，在未来的自治条例都要定制的。你如果定制以后，官员们就用自治条例去管，有法律嘛？靠基础啦，对啊，有基础，会法嘛？跟咱就讲较早，政府咧甲咱宣导讲叫咱排安全带，叫咱戴安全帽，结果有人要戴无？无罚钱，无人要戴，无人要排嘛。你今仔若发落，你大家嘛爱戴安全帽。相对的，如果空污自治条例一定下去，有法律的根源，民众嘛会听。如果若是到某种程度，就会产生出它的不好，而且咱今仔日啦吼，那如果定了，你敢拿咱的民众受益很多啊。健康的部分我们是可以去照顾，可是一家吼，我要秀这张图啦。这张吼是我台南市吼空污自治条例我提案的，起码内面有20个议员，20位议员，都是国民党籍跟无党籍联署。民进党的议员无半个联署，因讲因是爱台湾呐，因用这种方法来爱台湾呐，要害台南市的市民呐。最基本的，你联署让政府单位用法律来管束所有的民众，安尼是不是更加好？结果你看，因要害台湾人啊，结果因讲是爱台湾，所以我在这节目上也秀出我联署的这些议员呐，不是讲今仔日啦，不是讲今仔日我咧讲议员好甲歹啦，其实他们我们自己在议会里面所提出来的，所以你得公道。应该做的代志，什么人有做，什么人无做嘛，大家讲得清楚。所以我对你嘛对你提出公道我感觉这是对我一种感觉。我感觉我也对我一种肯定的，因为大家无票拢相像啦，对，大家目标都是要制定那个地方自治条例因为大家知影讲，咱有真侪代志是地方政府可以做的事情，像他都要可能要讲的比如讲，你如果到一个程度你觉得已经到了一个不适合从事户外活动其实搞不好那一天要宣布要放空污假了但是这空污假你无法源其实无法度做这东西。这个一定要有这款条例大家开始去遵守，开始去听但当然，我们这个重点不一定是在这个处罚民众，而是在于说，对于这个大家如果遇到空污的时候，政府可以采取一些强制性的作为那保护大家的健康不然起码都无法度这个是当然是一个我们要跟大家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但是我们要进一步跟大家讲为什么空污对于这个健康的妨碍事实上是非常的大这个部分我们是不是先来很简单的请问一下这个杨博士是这个空污按照你们的研究通常会引起什么样的这个病变啊？那个最明显当然就是很多敏感族群敏感族群就是包括18岁以下正在成长，他的肺部都还在成长这些孩子一个是65岁以上的这些老年人。还有一些有心肺血管疾病的这些我们的同胞，所以这样把这些全部加在一起，其实是超过人数的一半了。因为老年人跟18岁底下大概将近40的，然后平常我们吃油腻吃盐所以台湾很多有心肺血管疾病，有呼吸道敏感症的，就超过人数的一半。所以迄不是敏感的族群。不是干那少数啦，大家唔通感觉迄是对少数人绝对不是我足侪人一半以上拢是迄个对空气污染的受害者，会去有影响到安尼较袂当接受的就是讲真侪有即款镜头的人，那空气一摆就会猝死啦可能。袂记你早猝死就突然就走了这样子。有真侪，咱有听有足侪迄个歌星什么过去就是全那空气歹就全缩起来，比如气喘的人还是呼吸道敏感症那已经有这个镜头那空气一摆都可能
引起伊的镜头就来啊。是。然后心脏病有可能因为内底发炎，是所以肺管就缩起来。是，这吼，咱这个第一段吼，第一段时间吼，特别搞，咱第二段吼，更较严重的吼，我们要跟大家呈现一个地图，让大家知道说空污可以引起多严重的后果。是。我们常说酒量好或不好，无论好或不好，喝酒应该要有参考值。男性每周不能超过14罐啤酒，或是半瓶多一点点的威士忌。女性适量饮酒的参考值就更少了。过量饮酒绝无好处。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哈啊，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哈啊。我们刚跟大家提到哈，空污会有非常严重的健康后果哈。刚刚那个杨老师跟大家提了一些哈，就是如果有过敏体质的人哦，这种人不是少数哦，哈，可能哈都会因为这个空污的关系哈，严重可能会导致死亡哈啊。但是各有各较严重的毛病哈，我们请那个杨老师哦，借着一个资料来跟大家稍微说明一下。这个咱准备的就是讲，这个是肺癌的地图啦吼，对1970年吼，甲2011年吼，这中间这是中山医学院这边的廖永博教授吼提供的资料安尼。这因有变化的时阵，你会当看出，那较红的就是讲中间增加数目较悬安尼。对。我想这个嘛是有迄个庄秉杰教授嘛有做伙讨论伫内底吼，就是讲因为。这个所在有甲迄种小青炭的，这个所在有真大的关联性。对，所以就是迄个所在愈红的所在吼，表示它烧炭烧得越多，这个关联性会当连起来就对啦。你看30年的变化吼。最近当然咱嘛有咧讲有，咱的院长阮院长廖医师哦咧讲清气的炭吼，其实安怎烧，迄一定会有产生内底袂当。片面造出来就是做重金属，重金属一定会造成咱的囡仔吼，甲老年人即个智力的维护的困难吼。囡仔输了了，就会产生伊可能是过动症，嘛有可能其他的影响。不管如何，即个空气污染总是伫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是归纳宣布就是第一级的第一类的致癌的物件，对，致癌物件。所以迄是已经全世界这个卫生组织已经确定的代志。咱除了迄个肺癌以外哦，各有一款癌症吼，其实嘛跟这有关的，这是廖永博教授研究成果哦。麻烦杨老师嘛，关于了解。你可能想袂到这有关的。咱即卖副总统吼陈建仁吼教授，其实就是探讨这个议题上专家的肝癌吼，因为伫台湾的甲其他的研究有发现讲肝癌嘛是空气污染。会引起的代志安尼吼，所以即马有10大的死亡的镜头吼，算的差不多逐项拢甲即个空气污染有关系吼。咱真侪医生拢甲咱讲一样代志，迄影响的毋是干那咱一代尔，会影响到第3、4代。即马逐个囡仔拢生少，所以那一旦咱这代那囡仔咧大汉，还是讲家己以后要阁生囡仔的时阵，即若互迄个空气内底致癌的物件影响到咱的迄个遗传因子的时阵，迄毋是干那即代的代志，即摆大家囡仔足少的，是所以真宝贵的，咱免哪甲保护，是咱逐个人都爱真拍拼的代志。是，我想吼，大家看即个他多啊，即个杨老师刻出来即2条图吼，就知影讲吼居然跟肝癌、肺癌大家想得到了，居然跟肝癌有关系，所以大家说空污吼是一个非常专民型的一个环境因素哈，所以你不去处理哈，恭喜大家，我们也不知道它后果到底会怎么样啦。好，所以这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好我刚刚在第一段的时候，我忘记这个特别跟这个观众朋友大家的市民朋友报个节哈，这是阿婆提的这个公投的诉求哈，就是我们的目标基本上也是借由制定这个地方自治条例哈，那我们把目标手段制定地方自治条例，那我们把目标定得很清楚。就是希望咱台南市空气品质良好的时间呐，要超过65%，意思就是说不良好的时间要低于35%啦，这是一个真明确的目标。好，那我们也希望说那个 PM2.5它在这个每这个应该是平方公尺吧，立方公尺对，立方公尺低于15这个一个单位。那这个都是非常明确的目标希望讲
这个自治条例哈，未来让朝这个目标来前进啦哈所以我们现在再回过头来访问迄个昆宏兄吼，他对你讲，你有一寡这个你将来提的这个自治条例哈，有一些目标你想要达到哈，他都没有补充到哈，现在是不是请你补充一下？没有，如果自治条例订阅以后，你像我他跟我讲，我们台南市只有计划书，它没有法律的约束。如果自治条例你定了以后有法律的约束，对。如果在监控、侦测、稽核还有防治及裁罚的部分，这5个面向了。对啊，如果这5个面向以法律地方自治条例订阅以后，我跟你讲啊，大家拢会遵守啊。你无遵守，政府嘛有条例去裁罚嘛。对。所以，阮今仔日，阮提供这个要求，地方爱那个自治条例，定这个条例吼，是对民众百利无一害啊。对。所以我有时候吼，我感觉即摆议会吼，包括即摆去政党的是全面执政啦。对。你中央嘛全面执政，地方嘛是过半。像这民生问题啦，民进党的执政党啦，我们撇开吼，说你今天，我讲赖清德伫遮，伊当初时有讲啊，伊借用叶石头讲的话讲，遮上适合娶某、生囝、结婚、谈恋爱，所有好所在啊。对。结果悠然过日子。对，悠然过日子。你看拄好在他的那个底下这个民进党的这些议员当时你哪不知道有注意不？只要是赖清德说什么，这些所有的议员都不敢吭声了。今天赖清德已经离开台南市嘛，我提出我有说民进党好多的议员了。对，我讲赖清德已经离开啊，这民生问题，这为咱台南市民好的，大家来当跨党派啦，对，跨党派来处理。结果他们还是不签。我所以讲咱台南市的民众我也借这个机会用选票来抵制。他们不是真正爱台湾，他们是在骗台湾。我想这个到即马这个离这个选举愈来愈近啦讲实在啦，这个台湾民主嘛唔定咱台南啦总是有一个足麻烦的问题啦就是即马台这个经济，包括这个民意代表也是爱选举连任的人总是花足侪时间开始去总票啦总票，所以你对迄个民意代表立法委员其实嘛差不多啦法定的职权啦，其实到选举年真少人会花时间伫即款所在啦，所以对这个昆宏兄到选举年去花时间来无用即款立法的代志讲实在啦，这伫选举内底这是算作戆人啦所以大家这款戆人爱加甲鼓励一下啦所以我是那个再请教一下那个杨老师我们刚刚讲到说一级致癌物质的 PM2.5这个部分是不是用很简单的事情再跟我们大家讲一下？因为我们要制定自治条例，里面铁定需要对污染物质有一些界定那有 PM2.5 有 PM10，你是不是可以跟我们解释一下，让我们有一点长一点科学方面的常识PM2.5 就是一般就是讲会伫空气中漂浮甚至甲几落礼拜拢会伫遐随风飘逸的所悬浮粒子啦PM2.5 就是也粒径小于直径小于2.5微米就稍人咧讲头毛的30分之一的大小安尼PM10较大粒，算一个是10微米一个是2.5微米安尼大细粒的区别所以 PM10 有包括 PM2.5因为内底因为有含在我拄仔讲过，迄重金属、致癌的物件，有致癌的物件。迄个因为迄个烧青炭的所在，伊袂当甲迄个重金属真简单甲去除去。对。所以咱咧讲真侪拢有可能毋是台南这边发生的，有可能是对较送风处对风安怎吹来真侪有可能就是森林迄边嘛有可能迄工业伫迄边烧较大量的青炭嘛有可能。一直甲台中迄个发电厂嘛吹来到遮啦所以对这方面来讲的时候，若咱台南有自治条例，咱一定都要鼓励咱遮的民意代表要求咱都要有好邻居条款。别人咧烧，咱嘛有权利甲伊管。伊若造成咱遮空气歹，
咱绝对有当要求伊甲减量安尼啦吼。那地方商那提出来无做，中央当然都爱，伫美国就是中央都爱执行啦。对，所以他多啊，现在老师跟我讲，你讲 PM2.5哦，它这么微小，是头发的那个叫什么直径的1/30，所以它很小哈，所以你照理说它这个东西是这个口罩也很难挡得住啦，其实。好，所以大家有时候挂口罩就挂安心的啦。但是我嘛，都爱鼓励人挂咧。对。因为一旦喘气时拢有迄个湿气啦。对。互 PM2.5 PM 值落来，上紧的方法就是落雨。哦。内底有迄个湿气，你知影意思？伫口罩内底吼。是。伊个等你伫喘气，你会感觉湿。是。所以过程会甲吸收一寡呢。我来看一下。所以大家怎样？还是要戴口罩。好，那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我们常说酒量好或不好，无论好或不好，喝酒应该要有参考值。男性每周不能超过14罐啤酒，或是半瓶多一点点的威士忌。女性适量饮酒的参考值就更少了。过量饮酒绝无好处。观众朋友大家好吼，欢迎大家回到咱现场吼啊。阮最后一段吼，咱来讲一个议题吼。咱头拄啊，我看这个昆东乡吼啊，阮拢主张讲要这个制定这个自治条例吼。那我在公投来推动吼啊，这个昆东乡伫议会内底吼啊提案吼啊，对目标拢相像吼。但是我们也要跟大家这个也坦白的讲吼，因为咱台南市这个空污的问题吼，咱家己在地当处理嘛是一部分啦吼啊，但是另外一部分头拄啊昆东乡有讲过吼。它是1/3哈，那另外1/3哈的所谓外县市移入的，好，更另外1/3是境外了，比方说大陆啊，或者是其他地方来的哈。那另外外县市的1/3啦，好，恭喜在这看这个全国性哈，这个重要的议题有关的，就是能源政策，好，就是我们到底要怎么解决我们缺电的问题？那这跟我们台南又有关系，好，我们台南要将来台积电还要设园区哈，也是一个会缺电的地方啦，好，所以。大家可能需要的这个年底哈，有很多不少的公投啊，也会面对很多全国性的公投，大家要去思考哈，我们到底要怎么样去处理缺电？哈，是要用大家健康去挖，好，这是民进党的红线，好，但是它绝对不能用核电，还是我们要真的思考相关的风险跟它的效益以后，大家决定核能还是要部分的要用。好，这是一个很严肃的问题哈。所以我想最后当然请问两位了哈，这是咱全国性的议题啦。好，关于这个核能跟用健康发电，好，昆东乡你先搞来指导一下。我会认为啦吼，核能国发生代志，开始死足侪人啦。那这空气污染吼 ，PM2.5 的那个含量这么高吼，唔免发生代志个，已经死足侪人啊。大家去做讨论一下嘛。这早期是民进党。他在炒弄这个民粹啊，一直打压。你看，已经嘛当家做主啊。你那个核能，我跟你讲，依然今嘛很主席，我们现在的那个技术啦哈，其他的国家要跟我们比还比不上啊。所以核能发电是未来的趋势啦。我是建议吼，法国就是安尼啦。我是建议蔡英文吼爱出来甲大家回一下信的，讲伊较早拢是咧荷兰的，荷兰了，伊即马得逞了嘛，他已经当了总统，我感觉他要出来跟大家说声对不起啊，安尼较合理啊。无我跟你讲啦，如果现在PM2.5，我们台南市常常止爆前几天还核爆已经超过止爆的那个限量，在之前国民党执政的时候，70是止爆，现在是200。好，标准提高了，标准可以3倍啦，基本上止爆啊。是。所以我们现在体内变成一个什么致癌的工厂，大刚的吸收 PM2.5，安尼大刚安尼，你看多严重。是。不是甲你呢，你的囡仔，甲我的囡仔，甲咱的下一代拢在吸收呢。这块呢倒是人人平等啦。好，所以现在杨老师要不要给我们这个指教一下？好，就是关于这个核电的问题。当然1分半钟。核电就我们的立场来讲哈，我们台湾健康空气行动联盟希望就期待讲这个政府我们全部在学界的要尽全力去发展这个再生能源的发展。同意。
这点因为迄位在当有一个较永久性的产生安尼吼。另外就是讲，咱拄仔咧讲 PM2.5吼，世界卫生组织的标准其实是25吼，已经医学有证明就是25，毋是35啦。25伊是讲一年度内底，敢若当3工超过。3工哦，3工超过尔。25啦。25吼，咱是35。吼，咱过去咧定这35的时候，讲是全世界上严的。其实即马美国已经对15，迄阵定了，咱就降来12啊啦。世界卫生组织伫年标准来讲是10。不过伫咱即个台湾即个山即个情形之下吼，咱逐年对超9月甲隔一年的4月旬吼，除了即个大天龙，迄超4个月，其他超8个月，其实咱迄个嘛都爱符合世界的标准，就是讲短期的暴露的风险是25、3工，那一年度的标准是10，这两个毋是讲用平均类，因为咱南部这边吼，咱高雄、台南这边的人，因为甲热天人的时阵有吹这个对西南风吹来，当然就把这扫掉去啊，将近扫去，所以应该伫正长期伫咱国家的这个环境之下，咱伫迄个其他9个月、8个月嘛都爱符合这个标准。这个困难度太高了啦！我是咧讲难度太严重性，因为咱是长期的铺路，我是咧甲这个议题讲互大家听。我想今仔日吼，大家已经都讨论吼，真济嘛，知影这个议题对咱的这个市民的威胁但是这不是咱地方的代志，咱地方受害，但是这需要全国性配合来解决。我想今仔日的这部时间已经到啊，我们下次再跟观众朋友大家空中再相会，大家多谢，谢谢，谢谢。